看一下啊，这是燃烧机，燃烧机。首先呢，我们找一个金属的，然后把机器，一定要把机器跟地连接，一定要把机器跟地连接。然后看一下我们这一个有一个减号，这个地方是个加号。那么用个螺丝刀把这个地方然后破开，把这两个地方破开完之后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拧到什么程度为止呢？就拧不动了，到底了之后，我们把这个位置要记好，然后往回破多少呢？1、2，破2圈，然后呢，再把这个螺丝呢，固定好之后呢，好，现在我们可以按一下燃烧机3秒，按一下之后，然后现在看一下，现在的烟筒口有一个挡板，我们要把挡板呢，要把它封闭一下，一定要封一下，这样一定要封住。然后现在呢就可以了。一是一定要接地，第二个是调一下正气量，第三个呢就是看一下我们这个烟通，不要这样，然后一定要这样。